我下了飞机，打开手机，然后就有朋友直接就发了这个照片给我，说大家说你火了，我说我火，或者是拿图来问是你吗？或者是。它那个服装不是一个气球？很多人都在问我，你那个上飞机会不会爆？因为它这个东西吧，袖口啊什么这东西都会往漏风，所以它不会爆炸。你看就是这个样子，这个就是那个风扇的进气口，这个是可以拧下来，然后这个口底下是一个风扇是吧？对，是一个风扇，然后它会不停地往里吹风，然后它有一个这里有一个 USB 口。我穿了差不多有3个小时吧，前后加起来。3个小时你感受如何？感受挺好的，没有什么问题啊。你什么时候买的？我8号的飞机嘛，7号才收到。它其实就是塑料的，它里面一直都是正压，它压力会比外面大，所以它不存在外面往里灌气的问题。我就在它进风的那个口那个地方外面加了一层口罩，只要你保证进来的空气是干净的不带菌的就可以。再一个，它的衣服材质漏不漏风可能基本上是不漏的，但是最重要的是它前面那个脸那一块是一个很大一块透明的那种，反正肯定是不会漏水漏风什么之类的。一般来讲戴口罩还是足够的，但是坐飞机什么之类的，因为人群比较密集嘛，机场人多也杂，所以理智防疫现在主要就是防飞沫嘛，这个东西保证它是防飞沫的，没有任何问题。你考虑过奇装异服也有可能会被航司拒绝吗？我没有太多去考虑过这个问题，但我觉得它并不算是那种会被拒绝的那种奇装异服。那如果他拒绝你要怎么办？拒绝很简单，就把它脱掉，防爆检测就过了，然后大家也没有说什么，就很正常，防爆检测就过了，然后进去以后就安检。反正当时我也很配合，把它脱掉了以后过了一下光机。旅客的话，一般大家还是就看一眼笑一下就好，就结束了。但是在去的时候，在那个摆渡车上有一个大哥还是聊两句，就说你衣服从哪弄的呀？然后下来以后，当时还站那儿要给我拍个照。我下了飞机，打开手机，然后就有朋友直接就发了这个照片给我，说大家说你火了，我说我火，或者是拿图来问是你吗？或者是。这个的话我们没有备注到相关确切的信息。安检这边的话，只要正常检测您这边没有安全性问题，不会携带相关的其他进线物品的话，正常是可以放行的，不会对您的衣着打扮有其他的相关限制。